欢迎来到王一博粉丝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3天见5面，王一博咳嗽加重惹人疼，成尔适应直播揽起宣传重任。大年初一无名就要上映的事情，已经有越来越多的人知道了。如今的预售票房也超过了6000万，一直处在领跑春节档的位子上，可以说是全网观众都期待的一部好片子了。如果有一天有人告诉王一博的粉丝，可以在1天之内见他2次，他们会不会以为是痴人说梦？如果有一天告诉王一博的粉丝，可以在3天之内见他5次，他们会不会以为王一博转性了？原本这一切就是不太可能，却因为无名的上映做到了。不过再好的作品也是需要宣传的，无名剧组经历了主演王一博自己宣传，制片人导演主演齐上，全体演员一起出席发布会之后，大家也是发现导演成尔是越来越适应线上的宣传方式了。曾几何时，无名的宣传一直是春节档电影中频率最低的，预告片没有台词，关博帮着划重点，让粉丝们了解他想要表达的意思，线下纸媒报道18宫格凑不齐，还第2天补上。大家都说无名的皮下是成尔导演，这宣传风格颇有导演的风骨。而随着无名正式开启线上宣传之后，这个社恐剧组也是让众多观影者大跌眼镜。毕竟谁家导演内向成这样，一起合照时身子还在抖，拿着话筒讲话时速度慢得像树懒。唯一能让他对线上宣传产生兴趣的，就是在李佳琦直播间10万张票一瞬间卖出时，他才感受到直播确实比登报有用。于是当成尔、王一博、王传君、大鹏、张婧仪一起来到短视频平台直播时，除了大鹏出席的那一段时间，其他时候的大梁都是成尔自己扛起来的。也许是这一次主持人问的问题都是与拍摄电影有关，而非对电影的期待以及为何要选择王一博等演员，这与导演的专业不谋而合。被问及自己擅长的问题，才能够侃侃而谈。总之，社恐成尔已经可以面对镜头不再紧张，而是一次又一次的要求主持人再上库存了。1个半小时不到的短视频直播，累计观看人数到达1000万，这其中有多少人是冲着王一博来的不言而喻。然而令很多人失望的是，这么长时间的直播过程中，王一博说的话并不多，反而一直在咳嗽，严重时还转过身去。其实从他结束湖南台小年夜活动后参与宣传时就又咳嗽了，那时的症状并不严重，而这3天来连续辗转，让王一博本就没有大好的身体又加重了。看到这样的王一博，粉丝们又怎么会不心疼呢？即使参与直播并没有说多少话，但王一博必须在现场，因为他才是收视的保障。从15日开始，王一博就随着剧组不停地进行宣传，从湖南到上海，从上海到北京，从现场表演到开发布会到参加直播间，王一博一直都跟随着。而18日剧组又要在社交平台进行直播。19日，王一博在河南台的春晚就要播出了，这已经不单单只是3天见5面了，这是5天见7面，这要放在过去，粉丝们谁敢想呢？即使粉丝们再想见到自家一博，但看到孩子如此奔波劳累，还是免不了心疼。尤其是直播时不停的咳嗽，一看就是已经忍到极致，这是作品要上映必须的宣传。希望上映之后，王一博能够有多一点的时间好好休息，身体最重要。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支持我们。